亲爱的同学，今天老师要为同学上的是八年级的理化第一章实验与测量。国一的同学上国二之后，会有一个新的科学、新的科目，就是理化。那第一次接触理化，同学会有一个刻板印象，觉得理化好像很多计算。老师在第一堂课就要跟同学建立一个正确的观念，理化是一门理解的科学，所以强调的是理解。你不要以为说理化什么东西都要背，什么东西比数学还痛。老师在讲解的过程中，你一定要了解它本身的原理道理，这样你学起理化来，你才能够得心应手。不要每天抱着自修，写了好几本自修，然后死背题目，背了又算，算了又背，这样子你理化到了国三在做总复习的时候，你就会发现你自己学的东西不够扎实，很空虚。好，那我们就来进入理化的第一堂课。第一题，有关测量的意义，下列何者错误？所谓的测量，就是要使用工具，而且一定要有误差。记住哦，测量一定要使用工具，而且测量过程一定有个误差。那什么不是测量呢？比如算人数，我们一个班级有多少人，我的口袋有多少钱，这个就是用数的，不是一种测量，它不需要用到工具数。数一数，你说老师数一数，我用手指头也是工具，不对。所有的工具像温度计、我们的尺、量筒，这个要用工具测量的，这个才是所谓的测量。来，我们看一下找错误的。完整的测量必须包含数字跟单位，正确。他说估计位数越多，表示测量越准确。记得我们的估计值只有一位。因为估计值本身那个数字就已经是不正确的，叫做估计值嘛。那你已经不正确了，你估计了十位、二十位，那是没有意义的。所以估计值仅有一位。好，所以错误的答案选 B。好，测量一定有误差，这句话同学要记住哦。再怎么样精准的仪器，一定会有误差。好，测量必须选用适当的工具及单位，没错。什么叫做选用适当的工具？比如说，我们今天要量操场到底有一圈有多长，你不能用你在铅笔盒里面的小米打尺15公分的去慢慢量，这个就是选用工具的不当。比如说我们要测游泳池的水会有多少，你总不能拿着量桶或者是拿着汤匙一汤匙一汤匙的舀，所以我们一定要选用适当的工具。好，这个很重要的。第二题，明华以直尺测量书桌宽为45.56 公分。好，同学小心哦，这个就是你面对理化的第一个基本上的概念，这称不上什么叫计算。那我们的长度概念小学就学过了，有些同学已经忘记了，一定要记，因为考卷上是不会有这个。来，离、影、丈、尺、寸、分、厘。那你最基本的，你一定要知道公里 km， 公尺 m。注意哦，这是公里是 mm。来，老师在这边要跟同学补充的就是，注意我们的公分叫做厘米。厘米跟公里都有个厘字，很多同学这个会弄错。所以公分是 cm， 是厘米，所以你要小心哦。公里，我们有的老师写的公里是写这个公里，所以你记住哦 ，mm。那在我们的物理学的单位里面，我们的 m 前面再加一个 m 的话，好，所以你看哦，一 m 就会等于这个意思就是一千，它会等于一千 mm。一 m 等于一千 mm， 那如果是 km 呢？那一 m 就会等于多少？千分之一 km。换句话说，老师现在在黑板上看哦，你看哦，这个地方是不是刚好一公里一千倍，一公尺又是 mm 的一千倍？这是基本概念哦 ，km、m、mm。那老师在这边帮同学补充一下，在我们的 mm 里面，现在很热门的叫做 nm。
NM， 你看这个字，就是我们英文的什么 nine 九啊，所以你这个很好记哦。这个你只要记住 ，NM 就是十的负九 m， 怎么记呢？用这个 nine nine， 所以你看哦 ，nine nine nine， 所以 NM 就是十的负九 m， 这要把它当做常识记起来。这个考试一定要特别小心，这是现在很特别的、很热门的奈米科技。好、哦，奈米一奈米是多少？这个要小心。好，那老师把这单位介绍完之后，你听着，小数点前面的个位数，它的单位一定是指这个，后面这单位一定是指个位数。那我们知道后面一位是估计值，这个估计值我们放着不动它。前面这个数字的单位就是我们工具的最小刻度，估计值是不讨论单位的，所以估计值拿掉之后，前面这一个的单位就是最小刻度。好啦，那最小刻度，请问这个是公分，公分底下下来就是什么 mm， 所以第二题，请问它的最小刻度就是多少？ 1mm， 就是一公里，知道吗？一公里。小心哦，这个单位老师补充在黑板上，你要写在讲义上、哦、避免你考试的时候又忘记，这个一定要先记起来，考试前一定要复习一下。你要离影丈尺寸分离，这是我们在推算最小刻度一定会用到的单位。好，第三题，第三题他问说，四位同学用最小刻度为毫米。好，来，这个又来了，这个 m 来有几个你要记住哦，在我们国中理化课程里面，毫米，毫米，毫就是 m， 米就是 m， 所以我们知道，我们讲百米赛跑，百米赛跑就是100公尺的赛跑，所以米就是 m， 那我们写毫米的话就是 mm， 毫，比如说毫克，毫克就是 mg， 克是 g， 加个毫字就像 m。好，所以他问你说哪一个是毫米？好，这个毫米一定要记哦。毫米，请问哪一个？来，你看小华，小华是 4.8 公分，它的最小刻度是这一个，是公分，所以它不对，它是 4.82 公分。小佳，好，小佳来看的，这是公分，下一位公分的下一位刚好就是毫米，就是 mm。所以在这个地方，你一定要把这些名词弄清楚，不然考出来你不晓得它单位代表什么。我相信同学，我们今天去跟人家买东西，一定要去认清楚，你拿给人家的是500块还是100块。一样的，你学理化，你这些单位不认识，就好像你去跟人家买东西的时候，你拿出来的钱，你根本不管他三七二十一，人家找你多少钱你也无所谓，一样。你当然理化当然就学不好，基本单位一定要记。好，所以这个是mm 的，是答案是选 V， 就是小加。好，第四题，天平使用时下列何者不正确？这是天平的操作、哦、第一章，因为它叫做测量，所以天平是测质量的，所以这里一定会用到这个测量。来，找不对的，待测物跟砝码要放在秤盘的中央，避免它不平衡，这是对的。要使用镊子，为什么要使用镊子？避免我们手去碰触，我们手有手汗啊，那有手汗的话，会造成这个砝码生锈，会造成我们的误差，所以这个地方一定要用镊子来，就是我们所谓的砝码夹。所以这个答案是对的。测量药品时，秤盘上要放置测量纸，因为你不可以把药粉或药品直接放到那个秤盘，然后拿起来用敲的，不行，秤盘会被污染到。所以我们先两边哦，两边同时放测量纸，哦，这样子才会公平。所以这都是对的。好，称量物体时，指针一定要静止，而且指在零的时候才是真正的质量，不需要。为什么不需要？所以不正确答案选猪。你只要这个指针，看着哦，上柄天平的指针，只要它左右摆动的角度，就算它还在动，只要你感觉这是零的位置，左右摆动的幅度，左右摆动的角度是一样的时候，这就可以视为平衡了。那你不要说老师，它在摇，好麻烦哦，没有耐心用手去抓它，这是不对的哦。你就是看它左右摆动，
左右摆动的角度一样，幅度一样，就算是已经平衡了，所以不需要它完全静止，所以错误的答案选第四个。好，第五题，第五题，这是测量水，麻烦同学把那个水圈起来，测量水。他说测量水的时候，甲乙丙四个观察者，请问哪一个读数比较正确？这是我们这个单元教同学量桶的使用方式。量桶的使用方式，同学要注意一件事情哦，因为水的表面张力比较小，它的附着力，所以水在量桶里面它会变成这样子。所以我们在测量的时候，一定我们的眼睛，然后这是眼睛，这是它的睫毛，好了，眼睛一定要垂直看的这个凹陷的地方对到的这个刻度。所以你看哦，如果你这样测量的话，你是不是测量到这个地方？你是不是少算了这两块？所以你测量到的，如果以水来讲哦，你的测量值会比真正值来的小，因为你少算了两块。好，这是水。那另外一种题目，它会考你水银，就是我们所谓的汞。因为汞的表面张力很大，所以表面张力很大，汞在量桶里面它是凸出来的。凸出来的时候，你一样，你测量的时候就要对准这个凸出来的高点，最高点的这个地方。所以对汞来讲，你的测量值会比实际值来的大。这个地方是测量值会大于实际值。这个水的话，你的测量值会小于实际值。这个选择题，平常考考卷非常喜欢考这个题目。所以你不但要注意你的操作要怎么样才正确，还要注意它们的误差大小。所以这个题目最正确的，最正确的眼睛有对到最凹的地方最低点，然后有垂直这个刻度的。所以第五题我们答案是选 B， 答案选 B 就是这个乙，这个乙。好，第六题，10公克的木块跟10公克的铁块比较，它们的体积有什么样的关系？来，它们是质量一样，那因为密度，这个就是我们这个单元的重点哦。质量等于密度乘体积。来，同学说老师，这个我们上课老师一直背，我都搞不清楚。老师教你一个比较容易记而且不会忘的方法，因为这三个名词里面，这个第一加点想象力哦，你把它化成什么？你的肚子，这是肚脐眼，肚脐眼，对不对？这肚子，你看肚子，像我们一般中年人的尾鱼肚，好，这个大肚子，所以你就这样子记密度，这个肚子，哦，肚子，好，然后你 M 呢 ？M 你就想象成麦当劳。麦当劳，当你把麦当劳有点想象力哦，这个 V 是体积，对，当你把麦当劳塞到嘴巴里面去，你看哦，这个麦当劳往下储塞到嘴巴里，你吃越多，密度就会越来越大。所以在一个体积里面，你一塞，一直塞东西，越来越密，肚子就越来越大，密度就越来越大。所以什么叫密度呢？单位体积，你这个体积是 V， 你把它想象，这是我们的嘴唇，像一个大嘴巴，张开嘴巴在吃麦当劳，一直塞，就密度越来越大。所以质量除体积就叫做密度。好，你记一个就好，然后你就知道一项的时候要怎么样加减乘除了。移过去，密度乘体积就叫质量。好，这个老师教你一个这样的技巧，你就不容易忘了。好，因为对国二的同学来讲，突然间遇到第一个计算式子，在那边乘乘除除，很多同学就死背。那你要写这个，基本上考卷上是没有这三个英文字母。考卷上有什么？有单位，所以同学记得，你一定要记单位。质量的单位是克、公克、公斤，体积的单位是 cm 三方。ml， 如果液态的话 ，cc， 这些单位你要认识它才是重点。你要认对人，你背这些没有用，考卷上没有这个东西。你反而要知道，哦，原来公克公斤就是质量，就要摆在这个质量的部分。那密度，因为它们两个相乘，所以密度就是公克除以什么 cm 三方，所以它单位是这样来的。
对国中生来讲，这个会觉得好像很陌生，可是你加一点想象力，你就会觉得很轻松、很愉快的。好，那第六题，因为他们现在木块跟铁块质量一样，可是我们知道哦，质量一样的状况下，密度跟体积在你们数学里面不是有学过正变反变吗？正比反比吗？那这两个是反比，这两个是反比，所以因为铁的密度比较大，因为铁丢到水里咻沉下去，木块会浮起来，铁的密度大，所以它体积会变得比较小，这是反比。那铁的密度比较小，那个木块的体积比较大，所以正确答案我们要选 B， 答案要选 B， 这个是反比的关系，质量相同，相同你就把它遮住，然后看它们是相乘还相除的关系。遮住就是固定，固定的话，如果它们相乘就是反比，相除就是正比，还记得吗？你们的数学 x 乘 y 等于一个常数 k， 这个叫做什么？反比。x 除 y 等于 k， 这叫做正比。在理化也会用到，而且用的特别多，同学一定要复习一下。好，接下来我们看到第七题，一个质量，一个质地均匀，均值就是质地均匀，好，质地均匀的铝块密度是 2.7， 把它切割，注意这个题目，同学把这八个字写下，同一物质密度相同，密度可以决定物质的种类，所以同学你注意一下，不管你这个，因为它是同样的铝块，铝块你切成大块小块磨成粉都是同样的东西，所以密度相同，不管你怎么切，它的密度还是跟原来一样 2.7 这个句话考试卷上很多很多的平时考卷都会考这句话，相同物质密度相同。好，底下第八，两位同学用同一把尺测量同一支笔的长度，有可能，注意，因为每个人估计的角度、估计的感觉不一样，所以答案应该写不一定相同，不一定相同。同一把尺最小刻度是一样，但是有可能最后的估计值会不同，有可能会不同，也可能相同，所以这答案要写不一定相同，不一定相同。比如说我圆珠笔，我可能看起来是 15.25， 你可能看 15.2426， 但是这个两个估计值不一样，有没有人讲说谁正确？没有，他们两个都正确，这都是在合理的估计范围里面，了解吗？所以有可能他们得到的同样的尺量同样的东西，得到的结果有可能不一样，所以第八题答案写不一定相同，不一定相同，答案选 B。好，下列的测量哪一个不是完整测量？注意，一定要怎么样？一定要有一个数字在加单位，这才是完整的测量。而且数字里面，注意哦，它会有一位的估计值。老师刚刚在题目前面有讲过，一位的估计值，估计值只有一位，但是我们的准确值。准确值，我们这边讲什么？讲一组，一组，因为有可能是一个，有可能很多个，所以我们讲一组准确值，再加上一位估计值，这个一位要特别小心。好，所以第九题，哪一个不是完整的 ？A 九个手掌宽 ，B 500公克，两桶100，100你没有告诉人家是100cc 还是100公升，所以这个答案没有单位，所以不完整的答案是选 C。好，第十题，第十题是什么？第十题是我们的上敏天平。好，这上敏天平很多同学对它非常非常的反感，为什么？因为经常会考你怎么样归零。然后有的注意哦，有的像我们这个题目是上敏天平，上敏天平指针是朝上。那有一种我们叫做有骑马的。有骑马的，这时候它指针是往下，所以这个题目我只跟同学讲，不要管指针的往上往下，你要确定的是哪一盘重。就好像我们比如说我们跷跷板，我们一个跷跷板现在有一个 A 坐这里，有一个 B 坐这里，好了，好，我们现在 B 坐在这个位置，比较远的这个位置，好了 ，B 坐在这个位置，
现在我们跷跷板，我们一看这个地方，我们都知道，以我们最基本的小球杆，我们觉得它比较重。那我们想要让它平衡的话，两种方式，就是我们 V 要怎么样往前，就是往这个中心，就是往我们往左边移，或者是 A 往我们这叫后退，后退也是往左边移。所以右边重，你想要平衡就往左移，不管 A 或 B。那如果是左边重，就往右移。所以你注意，我们的校准螺丝在这里。所以你只要先判断哪一边重，哪一盘哦，不是指针偏哪里哦，是问你哪一盘重。所以你看这个题目，现在指针还没有，指针你看这里哦，还没有放东西的时候要归零，它指针是往这边，代表现在我们的左盘感觉左盘偏重，所以我们的校准螺丝都是往右移，所以不管是甲螺丝或者是乙螺丝都要往右移。那往右移的话，往右边讲叫做旋入，乙叫做旋出，但是重点要往右移，因为左盘比较重，还没有归零之前左盘比较重，所以要往右移。所以往右移的答案第十题只有 B 才是正确的，答案是 B。 第十一题，密度的定义为物质，来，老师刚才才讲过，质量除以体积叫密度，所以密度等于麦当劳，这是大嘴巴塞到嘴巴里面，肚子越来越大。好，来，所以你就知道了，密度就等于什么？质量除以体积是除的关系，所以第十一题答案选 A。 第十二题直接带进去，十一题就十二题，所以水银的密度，水银又叫汞哦，又叫汞，来，所以都是1360除以100，所以多少？是 3.6， 所以答案选 A。 而且注意哦，水银你倒掉一半或者剩下一滴，只要是同样的水银，密度就会一样。好，第十三题，我们利用排水法来测量不规则的物体体积，哪一个是错的？注意，排水法一定适用在两个条件，第一个，这个物体要不溶于水，第二个，密度要比水来的大，会往下沉，才适合用排水法。那如果没有办法往下沉呢，我们只好在底下绑一个密度比较大的，把它拖下水。所以这个题目最基本的，我们要用排水法测体积的物体，必须要两个基本条件：一，不溶于水；二，密度比水大。这个同学补充一下。但是基本学历测验有一年他不是这样考，他说我要测量食盐的体积，这个在我们下一章会讲到。食盐本身是溶于水的啊，那我要测体积怎么办呢？我们就用一个叫做饱和食盐水。所谓的饱和食盐水，就是不会再溶盐巴了，它已经溶到极限了。这时候的饱和食盐水是可以用来测食盐的体积，这是很特殊的考题。好，这是机测的考古题，曾经考过这样的题目。那这个题目它只是单纯的问你排水法哪一个错误，物体必须要全部在水面下，没错，你才测全部的体积。所以如果你是一块木头，注意哦，如果你放的是一块木头，它排开的水只有 50cc 的话，那代表这个木头的体积，因为它只有这部分泡在水里，所以这个木头的体积一定会大于 50cm³， 因为你只测到一部分，所以排水法要适合要全部沉下去。所以 A 它是对的，物体必须要全部沉下去才适合用排水法，比较正确。 A 对，不选，必须不溶于水，对，物体必须不会吸水膨胀，因为你吸水膨胀会改变它的体积，所以 A、B、C 都是对的，只有第四个，他说物体没有完全沉入水中也没有关系，不对，因为你没有完全沉入水中，你测得的只是部分的体积。好，这是选择题部分。接下来我们看到第二大题，题主五位学生以最小刻度为毫米，又来了，麻烦同学关键字毫米圈起来，有个毫字，毫米 mm 写一下，毫米也就是我们所谓的公里，记好哦， mm 公里。好，毫米，来，他测量，他说哪一个有明显的错误，来注意，
因为你用毫米的话，如果你后面单位是公分的话，你后面比如说你测的是24公分，小数点，这里是 mm， 还要加一位估计值。所以你后面如果是公分的话，小数点一定是两位，公分后面小数点一定要两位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两位。他说哪位同学测量的正确值有明显的错误？有明显的错误哦。他说明显的错误。他说他测出来的有28.4，乙这是甲，乙是28.50，好，然后丙他是284.5 mm 毫米，就是 mm 写一下，这是公分，公分。好，丁是20.00公分，戊是28.375公分。好，这个题目你要注意，题目问你哪一个在正确值部分，就是不要管估计，正确值部分有明显的错误。你看哦，这是28公分，284.5，这个是 mm， 那我们进位，它也是大概28，很明显的误差很大的就是它。我们先不要管它的最小刻度，因为大家都28点几，只有它20.00。所以基本上在这边正确值部分，丁就会产生了很大的错误。所以他问你正确值部分有错误的是丁。好，接下来才问你估计值部分有错误的 ，cm 后面一定要小数点两位，所以甲应该要再补个零。所以估计值有错误的是甲。那这里已经是 mm 了 ，mm 下一位估计值丙没有错。好，估计值以丁来讲，丁的估计值没有错。物呢？来，这里是注意哦，这里是 cm， 这里是 mm 的，所以它估计值只能一位。来，甲是少一位，物是多一位估计值，所以估计值位数错误的是甲跟物，甲跟物。好，第三，那我们可不可以判断，如果你正确的话，能不能看到谁最准？这个没有所谓的准不准的，所以他问你哪一个测量值最正确，答案是无法判断。老师有跟同学讲过了，如果你这个地方表示出来都是对的，比如说丙跟乙，他们表达都对哦，他们两个表达都对，那乙跟丙到底谁正确，这个是无法判断的。OK， 好，接下来我们来看到第二题。第二题，天平保持水平静止，指针在中央的刻度上，如果取下砝码。取下砝码，注意哦，指针偏左方，则测得的质量，来，这个很基本。假设说，我们这样子，来，老师教你哦，这种题目，你用简单的推理就好了。假设说，我们现在这里砝码是10克，我们有一个物体在这里，这里已经平衡哦，我们把它拿下来之后，发现指针是偏左的，那代表说。我这里拿下来之后，注意哦，我们这样看是不是这个物体是十克？可是拿下来之后，空盘子的时候，因为你可能在称的时候没有归零，代表说这个盘子原来上面好像感觉有东西，所以你测得的质量，什么叫测得的质量？这叫测得的质量。可是这个物体真正是十克吗？不对，因为你拿掉之后，右边还有比较重，好像右边还有东西，所以。假设还有一小块的东西，所以代表是这个物体加这一小块的东西才是10克，所以物体的真正值，真正的物体的质量应该会怎么样？会小于10克，这就是我们古代人讲的偷斤减两嘛。你这里的秤，哎，称出来是10克，我付了你10克的钱，结果拿到的物体却没有10克。哦，这个如果是买卖黄金的话，那就损失就大了。所以有些老板哦，他在秤上面动手脚就是这样子，感觉上你已经看到10克了，可是你拿到东西却比10克来的小，所以你测得的质量会比真正的质量来的大。哦，第一，所以你遇到你去跟人家买黄金的时候，遇到这种老板，你就小心你就吃亏，知道吗？因为你看到10克，可是你拿到的黄金并不是10克。好，第二题，乘第一题要怎么样？校对才能够归零，来，因为它还没放上去的时候，老师刚刚讲过左盘重，所以校准螺丝不管或甲或乙都往右移，或者是单独一个往右移，
或者是两个都往右移都可以，所以答案选 B， 只有 B 才是正确的，比较好。四个方法里面，你说老师甲往左移往右，那这样不好，要么甲乙两个要把左盘比较重，要把它归零的话，就是往右移，所以标准答案是选 B。好，这就是题组的部分。好，同学，我们接下来看到第三大题的填充题。这填充题是老师从课文里面截录出来，把它改成填充题。同学，照着课这个答案，我们念一遍。哦，这个只是我们课文老师截录出来，怕有的学校月考的时候会考填充题，同学要注意一下会填哪些字。好，这个老师答案就公布在黑板上，同学自己把它看过一遍就可以了。接下来我们来看到同学最害怕的计算题，不要讲害怕。老师一直跟他们讲，学理化也好，学数学也好，自信很重要。如果你开始看到这些数字，你就懒得去思考它，去理解它，你想要硬把它塞进来，就好像小学一样，老师讲说这个东西就背起来，哎，这个十乘以二十就是答案，这样学法绝对错误。你一定要知道这单位是什么，它的原理是什么，这样子在学的时候计算题就会很得心应手了。好，接下来我们看第四大题的计算题。第四大题的计算题，我们看到一个空瓶质量12克，装满水的时候，总质量为72克，改装汽油的时候，总质量为60克。好，这几题的计算题，老师跟同学讲，就是在考你什么？密度等于质量除体积。你不会，你写中文。老师建议你写中文，但是你比较重要的，你要注意它的单位，因为考卷上给的都是这些单位 ，cm 三方，那密度就是克除以 cm 三方，这才是你真正要知道的。所以同学，麻烦你一定要注意这个单位，好吗？这个非常非常的重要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哦，这个有一个观念，老师问你，你到 7-Eleven 去买重量杯，你跟我们的店员拿了一个杯子，你去装雪碧、装柠檬红茶，或者是我们装可乐，装回来的什么一样？一定是体积一样。哪怕是你用重量杯去装油，当然身边有的人不会拿重量杯给你装油了。但是装液态的东西，同样一个杯子，你把它装满是什么一样？这个要记好。同一个容器装满的话。同一个容器装满液体的话，装满哦，那代表说装满不同的液体，这时候代表是它的是什么？体积相同。这个同学补充在讲义上，这个同容器你就想到什么 7-Eleven 的重量杯。 OK， 好，那就简单了。我现在要想办法算出容器的容积，有的课本叫容积，那就是它里面装的体积。来，空杯子的容积，所以来装满水72减掉12，所以我们装回来的水就是60克。你会觉得说，老师为什么拿到杯子就要先装水？因为水太可耐了，水的密度是一，课本上考卷上没有讲，你也要把它当作常识记起来。所以这个水装满水的体积就是60cc， 也就是我们容器，这个容器就是我们空瓶子的容积，空瓶子的容积。那我问你，你把这个空瓶子把水倒掉，改去装油，是不是刚好就是等于油的体积？所以这个地方怎么变过来的，太重要了，关键就是这个观念，太重要了哦。同学一定要做记号。好了，那体积第一个答案就 OK 了，所以我们第一个答案在这边，60cc、60ml 都可以 ，ml、cc 都可以。好，第二格他问你说，请问汽油的密度是多少？那我问你，空杯子、空容器，你去装水12克，装油还是12克？所以这60克，注意哦，这改装汽油的时候是60克，这60克你一定要扣掉空杯，这才是真正油的质量。你看克嘛是质量，所以油的质量是48克。好啦，
密度来求密度，质量处理器，麦当劳一定摆在分子上面，分子就是倍除数上面，麦当劳塞到嘴巴里面去。好，所以这个答案，来把第48克，把第一个答案拿下来，就等于0.8克 cm 三方，这就是我们第二个的答案，懂吗？注意把这个写在这一题关键题，这个题目不管怎么变，都是以这样的算。来，你看，老师直接告诉你，第三题跟第一题的解法是一样的。第三题跟第一题的解法是一样的。你看到第三题，空瓶子14克，装水是74，改装海水多少？一样。好，只是数字改了，刚刚是装油，现在装海水，所以一样，74减14，60克。这60克我们就可以知道水的体积就是60除以1，你不可以直接写60克等于水的体积哦，因为质量不可以直接等于体积的，所以这个地方就等于60毫升。60毫升老师刚刚跟你讲了，装满水60毫升就是杯子就是60毫升，所以倘若你装海水的时候，海水装回来60毫升，可是海水的密度是 1.03， 这个是海水，但是麻烦同学把那个共多少那个共圈起来，因为题目要你一共多少，所以不要忘了杯子的重、瓶子的重也要加进来，因为共重多少，所以答案算出来，这个是多少？60.18加14，所以答案最后第三题的答案就是多少？74.18克，74.18克，所以这个答案是74.18克，74、60、63、18、60、74，所以是74.18克，74.18克，好，没错，这个答案是14、60，老师看一下哈，630，小数点63、18、61，这是61.8，所以答案是应该是75.8克。75.8克哦，这小数点要小心。这个60乘以小数点一样乘过去是61.8，所以海水是61.8加14，答案是75.8克。75.8克，所以第一题跟第三题的算法原理是一样的。OK， 好，接下来我们看到第二题，注意哦，第二题、第五题、第六题这题目虽然题号不一样，老师把它归纳是同一类的题目，同学，这个叫做不同液态混合求密度。注意，只要是混合的密度，求不管是三杯、四杯、五个液态、六种液体全部倒在一起的话，同学写上去。混合的密度既然要混合了，就是不分你我。大家把所有的质量，第一个质量、第二个质量，不管几个加起来。把所有的体积，这个混合一定要均匀的哦，不可以分层，所以我们把它加起来，这个叫做混合，叫做老师把它归纳成总质量除以总体积，写好，这就是我们基本的题型。刚刚那两题是在告诉你，同样一个杯子装回来，只要装满，装不同的液体，装满体积一样，这个题目在考混合。所以第二题跟第五题、第六题都是同样的观念。来，我们看第二题，密度二的甲液体100克跟密度五的乙液体250，来，总质量，赶快找质量，你要认清楚质量的单位是什么？克，对，聪明，就是这样子。所以100加250，这叫总质量。那底下放的是体积哦，可是他故意给你密度。所以我们要自己算出它的体积，100除以2，这是甲的体积，这是250除以5，这是乙的体积，所以总质量是350，总体积是100，所以相除的话3.5克 cm 三方。你看，老师这个都不擦掉，你就可以比较出来。所以理化是一个观念理解，就算你写10题、写20题，举一反三十，这才是真正学理化的精髓。来看第五题，他说密度是500cc， 体积500cc， 密度是1.8的食盐水，用掉200，好，注意圈起来，用掉200，剩300，
所以现在我这里是 300cc， 300cc， 然后 1.8 的密度， 1.8 的盐水，然后我另外加满，要把它加满的话，就是加 200cc， 密度是 1.2， 等于说我是一杯 1.8 的 300cc 跟 1.2 的 200cc 混合。好啦，又是一样，总质量来，原来的质量 1.8 乘 300， 密度乘体积，密度乘体积，这个移过去，密度乘体积叫质量，密度乘体积叫质量，除以两个倒在一起，300，原来300加满之后就变成跟原来一样的500，所以这个乘起来540加240，这里多少？500，看懂吗？所以这里多少？740除以500，好，来约掉，约掉，看懂吗？所以这里多少？551点。多少？这里是 1.8 1.6， 所以这里约掉，来，我们先约掉哦。然后老师教你这样比较快，因为你考试的时候要的是计算技巧。约掉之后，上下乘以2，这样子比较快，不然这样数很麻烦。上下乘以2改成100，所以这里多少？4148，所以答案多少？ 1.48。然后老师再讲一遍哦，看哦，这是密度，是他是跟你讲说300，对不对？他这个地方是300。300它是 1.8， 然后倒掉之后改 1.2 进来，所以这里乘起来3824多少？54，这里24加起来是总共多少？78，哦，这个老师这边78，所以上下乘以2之后多少？156，所以答案是多少？ 1.56， 密度就是 1.56。 注意哦，你这里的计算，记住，如果是除的话，尽量把底下的分母改成10的倍数，你再除会比较好除。所以第五题的答案，我们把它倒掉200，再加200的 1.2 进来，这个最后的混合密度是 1.5 克西恩三方，克西恩三方。好，接下来我们看到第六题，要将密度 1.8 的熔岩酸90克稀释，来稀释圈起来，加上去，加水。稀释的意思就是跟水混合，那其实也是混合的一种，你就不必要另外背了。因为混合，你可以食盐水跟食盐水混合，也可以食盐水跟水混合，这都叫混合。所以稀释就是加水的意思，就是跟水混合。好啦，一样，第六题，总质量除以总体积，原来熔岩酸90克，他说要加水多少克，我们就加水 S 克。好，老师刚刚讲过，水的密度是 1， 所以 x 的话，它的体积，你会说老师，它怎么两个 s， 两个 s， 它本身的定义不一样，它是体，它是质量，它是体积。那原来的熔岩酸是90除以 1.8， 注意来看哦，总质量几克相加，总体积看到没？第二题、第五题、第六题游戏规则都一样，所以最后混合要变成 1.2， 了解？所以这个来90加 x， 这里是多少？50加 x 等于 1.2， 乘过来90加 x 等于60加 1.2x， 所以一下来这里30就会等于这里移过来 0.2x。 好了，老师跟同学讲，如果你这个不拿手除，不拿手的话，把它改成整数，所以左右乘以5比较快，左右乘以5，所以150就等于 x，所以 S 就等于多少？150克，答案就是150克。答案我们写150克，了解吗？所以加水就是加150克，就可以把它稀释成密度，这个叫做密度克西恩三方。好，这三题同学一定要了解这个式子的精髓，这样子你可以举一反三了。好，最后一题，第四题，第四题这个题目又是另外一个概念，什么概念呢？同学非常害怕，害怕什么？什么冰变水啊，水变冰的。那冰变水，水变冰，其实在下一章老师上课的时候，你注意听，老师会回过头来跟你复习这一题。因为冰水互变的题目，冰水互变的题目，来，我们知道你同学上完课马上买一瓶养乐多或者是一个保特瓶，把它装满水，把它放到我们的冷冻库里面去，等它结完冰之后，你看看它会怎么样？那
亚热多上面的铝箔会凸起来，我们保特瓶底下的底座会整个凸起来，这证明什么？水变冰，冰变水的时候体积改变，所以这个地方冰变水，水变冰，唯一不变的是质量，质量一定不变。不信你做个实验，你还没有拿去冰的时候称称看，冰完了之后让它结冰的体积膨胀再去称一下，质量一定，体积密度会变，质量不变。那因为质量不变，这太重要了，这个基本学习测已经考过两三次了。质量不变，质量不变就是告诉你什么？我们一定就是要先求质量，然后再来看它是要变成水还是要变成冰。所以先求质量太重要了，写上去，这就是解题的关键。老师教你理化都是教这个，这个观念你懂，你已经理解了，你题目你就看得懂，就写得出来。所以我们来看到第四题，他说180cm³，老师跟你讲过水的密度是一，所以这个就是180×1，这就等于180克的水。那180克的水，来这边再写一遍，因为水的质量跟冰的质量一定会一样，所以我们找质量就可以给水用，也可以给冰用。那正是这个题目问你，最后是问你结成冰的体积。好了，要问冰的体积，当然就要用冰的密度，180克是他们都可以用的，但是密度不能乱用。你如果是除以一的话，那是算出来是水。现在要算冰，就要用冰的密度，这个0.9怎么来的，知道吗？这是冰的密度，所以质量除以密度，所以结成冰之后，它的体积，你看有这个题目算出来，的确是变大的，比原来180来的大。所以结成冰之后的体积是200cm³，所以从这个题目你不难理解，虽然短短的计算题老师只举了6个题目，同学你不难发现计算题有它的每一种题目的题型，老师都帮你归纳出来，所以你在研究理化往后的理化课，你就抓到这个精髓。你如果有什么观念哦，你如果不懂，老师或者老师讲解的太快，这个你要体会。为什么？因为考试不可能让你慢慢算，你一定要习惯老师讲解的节奏。为什么？因为你要知道，进考场以我们基本学历测验来讲，自然科总共考了54题耶，54题是我们科目里面排名第二的。那你54题70分钟考一题，1分多一点点，你就要解决。当然不是全部的计算，那你学校月考计算更多，所以你一定要体会老师教导你的技巧。你教导你的技巧的过程中，你要看老师在讲解，你的思绪能不能跟上老师教学的速度。如果可以解题，你就是照这样讲，老师跟你教的解法，这是一个想法，它可以解很多题目。接下来就是你的计算过程，你希望从第一堂课的理化课开始，往后的理化课程都能够帮助同学能够很轻松的去体会理化的乐趣，在理化的课程里面得到你的成就感。那今天的课程老师就为同学讲到这边。